乖乖兄弟超凶的。摄影哥哥拉太近喽，写真女星乖乖作为巴西品牌泳装走秀。哎，怎么一直瞄地上？一定是太紧张了哈！乖乖挺着傲人 D cup， 因为好多摄影哥哥抢拍哦。我自己其实非常喜欢像今天这种比较深 V 一点的，因为我觉得，就是像穿去国外啊，比较适合就是女孩，东方女孩这样穿起来比较就是吸引人的目光。拥有 A41和32D 好身材的她，平时都是怎么维护身形的呢？因为我自己本身不爱吃零食，我也不吃宵夜，但我三餐都是蛮正常的。我觉得只要定期运动，就可以维持还不错的体态。乖乖最近在忙拍电影《风云高手》，自称已单身11个月了。因为现阶段我还在一个起跑点上，那目前为止，我当然还是想要以工作为重。娱乐动新闻，哎，怎么有点像佩岑啊？报道。